在威海西峡口神雕山野生动物世界，一名游客的拖鞋不慎掉进了猩猩园里，大猩猩大手一挥，竟将鞋给扔了上来。快看我手里是什么？嗯，你都穿上拖鞋了。算了，我留着也没用，给你吧。有扔过东西出来，然后就是他那个还是挺聪明的，然后就能跟我们的饲养员他是有一个基础的交流，因为他本身就是我们人工养大的，因为饲养员他会跟他就是有语言也有手势有肢体语言这些交流，很多年了，游客多多少少肯定都有掉进去东西的，像其他圈舍也有掉帽子什么的，之前饲养员说还有人掉过手机，他其实对掉进他那个圈舍里的东西其实还是比较好奇的，但是就是说我们饲养员是有经验的，就是之前遇到这种情况，如果时间越久，它可能就会开始搞破坏。它饲养员他第一反应就是先短时间内尽快的跟他来进行一个交换这种沟通，然后让他把东西扔出来，就现场就欢声一片，就比较兴奋，就觉得好像应该是就是说能够读懂我们人类的语言，就是能够进行沟通，觉得猩猩非常非常的聪明。